大家好，本视频将为大家介绍雨电领先行业强势推出的大屏系列仪表。这一系列仪表现有5寸、7寸和9寸三种尺寸可选。我们可以看到，仪表采用高亮度 TFT 液晶显示触摸屏，显示内容丰富，既可以大字体显示数字，也可以在一个屏幕同时显示数值、单位等信息。同时，它具备实时曲线、历史曲线、数据报表、报警信息等界面。它的操作非常便利，采用全新工业级触摸屏式操作，主要参数设置可以在一个界面内轻松完成，且设置菜单采用全中文显示，使整个操作过程更加直观易懂。此外，它集合了传统温控器、五指记录仪、人机界面触摸屏的各种功能，机身轻薄，9寸屏系列厚度仅为38毫米，采用简洁的窄边框、高频占比设计，非常节省安装空间。这边我们可以看到，本系列产品拥有多种型号，9寸单路温控器的型号有3956、3956P、3959、3959P， 多路温控器的型号有39028、39048，多路检测与显示记录仪型号有3902M、3904M、3906M。相应的，5寸屏与7寸屏同时也具备对应型号。比如7寸屏的单路控温型号有3756、3756P、3759、3759P。具体型号请参考如下表格。另外，各个型号的仪表还可以选带以太网接口，带以太网接口的型号可以直接通过浏览器输入 IP 地址进行访问。各个界面的详细操作请观看其他教学视频。